我们可以下去。你想现在吗？在这看就好了。没人想去。你想下去吗？下去你要站着。那个船还在冰。这个挡住了。哪一个？哪个挡住了？哪一个手啊？看一下，赶快看。你告诉我。你坐我脚上啊，你坐这里啊。你告诉我，你告诉我。不要再让你按开了。告诉哪一个我？到时候我就跟你解。你告诉我，真的我会告诉别人。哦，学生你看。哇，这世上最高。它等下会有更高的哦。不要下去。在这里就好了。哎，带路给哥哥看。还有在用上去那个YouTube 上面。我在世上最高了。你说这一颗哦？这个吗？这一颗？这个吗？这个？不要看，这样子，哎，挡住车子挡住。来吧，我要死。这样子玩。这样。水吧。哇！好想下去。这超感觉。哇，你看，好像萤火虫。没了。还有。爸爸怎么它有发射，它会一直有啊？对啊，它装很多啊，然后它最后会很大。是最大的。